会不会这个网址是错误的？只有这样。啊，我弄成错误了，不知道。新旧搞混了，用到旧的网址了。为什么都要选错了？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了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栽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绚丽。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只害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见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务是明就通晓人情。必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万物尚至万人上应，戒除异义情分耕耘。漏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客欺哄愚蒙。必见弱小事前入善，以富压平利令治分。患者缓醒，庶务怠慢，远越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磨砺，占为己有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肆息民佛家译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庆元难处下手，闻耳庄容闻道明聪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去除浮躁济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至诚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赞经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。无义而刚，有道而正，化笑白水一生洁清。名不伤察直不尽诈，大宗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。端正微云静以修身，欲贪罪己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圆动合乎中庸。无灵凡界非卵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一经实践，过误但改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。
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；教学门第，则明德风。曾子三省刻竹替己，房乡正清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声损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不立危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效忠。同气连枝长枕大备，兄有弟恭，今有义坤。袁氏家姓告具子孙，留得后辈家园一行。婆媳着履，不得有事；机场了渡，姑少不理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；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其有弊端，不骄寡幸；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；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鼻泗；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城中，国有真祥；金霸城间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；修理诚意，精诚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；清正廉明，一路福兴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；屈原感诚，不污德品。郑歌代旦，精进不懈；焕颜辞谏，常有未真。今时古月，今夜古人；既是混作，妇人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；撼动山河，领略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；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；宣城不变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平随，千古常在；星斗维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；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积益；十六字节，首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花；亲别义立，一生大功。其为器也，配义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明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；汉杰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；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；急功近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令臣利己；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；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末将，精忠报国；12金牌，何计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；志节参天，满江红钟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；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臣人起义，泣血正气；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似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
入主金宫合同运政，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公常仔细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。大考大业大愿大喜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宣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于义待据，无淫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无道德根。真修道止，修举原律，丝毫不裹拈花言行。自切或戳砥砺琢磨，自读八邪荡然无成。穷不思议达不于道，忠贞廉洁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住进纯诚必有感应。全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要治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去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一灾呈祥，尊敬孝行转运感应。经传千秋元者积卧，众念行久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意去经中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以心定心，九六乾坤彼岸同登。轻灾勿忽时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运正考山胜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镇四川王桃心。捐赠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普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令圣教归上圣。天发老母垂玉县，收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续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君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学人不说话，劳身一马念无声。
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夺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军领36员将，500灵官俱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听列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皂衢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救猿人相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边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无妨赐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云儿刹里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悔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练取真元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口，一口在口上口，10口口，6口7口，8口9口10口手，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，郡氏弟子邻赵江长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守自导，世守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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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各位点安师，各位灵难，各位前贤，好学今天导读就学习到这里。好，感谢谢吉祥前谢谢全贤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点赞师，各位前前大各位大，点传师，各位领任好，二，大家各位晚安，拜拜。组长，各位坛主，一到礼各位拜天前贤有线上们，体会班，大家晚希望大安。家可以一起来护持。礼拜天有体会班，我们礼拜天有线上的体会班，感恩9点开始哈。感恩慈悲，今天早上吗？后天礼拜天好，谢谢谢谢。晚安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晚安啊，好，晚安，拜拜。晚安，陈志向前贤晚安，神领任晚安，黄西六前贤晚安，洪义伟晚安，洪义伟前贤晚安，拜拜。陈领任晚安，陈金晚前贤晚安，谢叶美前贤晚安，洪领任晚安，林维信前贤晚安，蔡玉华前贤晚安，张组长晚安。好，